趁热切开，地坑鸡肉豆饼是全家人的期待。围绕谷物生长的节律分配饮食、安排生活，不仅精耕细作的地区如此，依赖自然的中美洲乡村也有高妙的创造。10月，米格尔带孙女在自家田里采收。玉米是家庭的日常主食，豆类也不能缺席。今天，妇女们用利玛豆做午餐，这是菜豆的一种。南瓜子浑身散发油脂的香气，搅碎和煮熟的利玛豆组成馅料。这里还沿用最古老的烹饪方式，加入炙烧的岩石，利用存续的热能烧灼出浓烈的焦香。填入玉米面团油炸，不同谷物的氨基酸相互补充，无论营养还是味道，南瓜、玉米和菜豆都是餐桌上的黄金搭配。这个组合联袂演绎的奇妙还不止于此。尤卡坦半岛石灰岩地质覆盖，地表几乎没有河流和湖泊。又过了3个月，这次的采收必须举家出动。无杂的丛林，米格尔家的庄稼隐匿其中。这是一种看似粗放，实际非常有智慧的混合种植形式。一切开始于半年前。玉米率先发芽，南瓜紧随其后，最后是豆子。豆子柔嫩的茎腕不断试探摇摆，找到玉米杆，再奋力攀援向上。这个抱团生长的形式被称为生命三姐妹。玉米作为支撑，豆为土壤固氮，南瓜抢夺杂草的养分，形成一个互助的生态系统。全家25口，男女老幼一起上阵。玉米已经收过，这次成熟的是豆子。几千年来，玛雅人一直沿用这套独特的米尔帕自然种植法。如今，它甚至反过来，给现代农业带来一些灵感和启示。丛林的丰收过后，将迎来盛大的聚餐。黑胡椒提供辛辣，胭脂树籽带来草木的清新和红艳的色泽，最适合用来烹煮鸡肉。
大餐需要更大的烹饪空间。院子里，男孩们在米格尔爷爷的指挥下制作地坑炉。鸡肉已经酥烂入味儿，拆成细丝。新收的豇豆，豆荚已经变薄，淀粉聚集，豆子粒粒饱满。与猪油酱汁一同掺进面团，捏成容器的形状，填满玉米糊和鸡肉。来自田野的收获，混合肉类与香料，包裹进芭蕉叶。白云为盖，天地融于一炉。谷物来自土壤，现在又重新回归大地。2个小时的耐心等待，美妙的气味从地下飘出。趁热切开，地坑鸡肉豆饼是全家人的期待。米格尔和孙女再次来到田地，传统的种植法还在代代延续。依循植物的自然天性，这何尝不是人类与谷物的共生？做完腐乳，张云芳打算和老伴儿去旅游。墨西哥，豆子之后，南瓜也熟了。云南，沈朝之接到了一个大订单。东北，董金福的春播也要开始。豆，像一个慢热却忠诚的朋友，已经陪伴了我们几千年。它塑造生态，提供蛋白质，也是美味的魔法师。种豆南山下，此物最相思。